好，开始。大家好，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我们的 Irene 哈 Mac。那这个麦克风的声音相当不错。那我们跟我们的音效卡怎么相接呢？一般我们会用比如说以 P600 Pro 为例，我们会用我们会用麦克风孔嘛，对不对？那麦克风事实上我们大家使用是不会有声音的啦哈。那大家其实可以用耳麦孔。好，用耳麦孔就会有声音，那也不是只有 P600 Pro 了哈。那比如说任何一个声卡，它如果有耳麦孔都可以，那都可以让这个 Irene 呢 Mac 的话 ，Irene 的都可以跟我们的音效卡相接。大家这个方法不错，大家可以使用这样你的 Irene 就可以然后可以好好的使用。